美国联邦众议员达纳·罗拉巴克发起第932号决议案，声援中国民众退出共产党及其附属组织，并要求中共立即停止迫害法轮功。这项决议案已经提交给美国国会众议院外交事务委员会。6月20号，美国首都华盛顿法轮功反迫害集会游行将进一步帮助人们认清共产主义对全人类的危害。美国联邦众议员达纳·罗拉巴克发起第932号决议案，要求中共立即停止迫害法轮功。议案提出表达声援法轮功学员及其家人，要求中国共产党立即停止迫害法轮功，表达声援中国退党大潮和中国民众追求一个自由民主的政府。目前这项决议案已提交美国国会众议院外交事务委员会。我认为这个提案非常好，因为对法轮功的迫害呢，中共占领中国大陆以来最严重的迫害，对宗教迫害之一，这是一桩严重的这个罪行。在这个时候，美国参议员提出这个议案，就是向世人们提醒，中共是一个作恶多端的组织，理应当受到人们的谴责。而且呢，共产党在迫害法轮功的时候，还牵扯到活着器官，以及用各种方式残忍的虐待，杀害了大量的这个法轮大法弟子。所以作为我来说，我是支持这一项提案的，希望这一项提案能够迅速得到通过，能够给中共形成一定的打击。旅美大陆异议人士王忠义认为，不要仅仅只是呼吁，共产党是没有办法被改变，只能被消灭。共产党它是个邪灵附体的组织嘛，对不对？他首先他政权也不合法性嘛，是不是？他做的一切事情都是为了他自己的核心利益在掠夺嘛，对不对？他从来没有说作为一个正常的国家要履行他的责任和义务，对不对？那这样的国家你还去要求他去做什么事情，这个不是很可笑吗？这是没有任何意义的事情啊，只有推翻他，只有推翻中共。不推翻中共，人类就没有未来，不要有任何的怀疑、幻想了、侥幸了。旅美作家张玲表示，人类社会一直存在流氓政府的斗争，苏联瓦解，俄罗斯从崛起到衰弱，此时中共伺机崛起。他利用这个残酷的压榨几亿农民工的这个劳动血汗，从而积累了一些外汇，然后用这些外汇呢，在国际社会大肆扩张，包括他在南海修建武装岛屿、人工岛，包括他对澳洲、对这个欧洲甚至美国以及全世界进行这个扩张输出，建立孔子学院，输出这个邪恶思想，然后呢，在全世界广泛的进行规模巨大的这个间谍活动，窃取情报。6月中旬，美国多名跨党派参议员忧心，过去4年，中共利用金钱关系压制美国媒体有关中国共产党的负面信息。议员们联名致函川普政府，敦促制定一项全面战略，对抗中国在全世界对民主的干预。而这种忧虑的声音越来越多地出现在美国政界、学界和媒体。第932号决议案中也表示，2018年退党人数已经达到约3亿人，因此决议案声援中国退党潮。所以这项提案要求人们更多的这个退出共产党，很重要很有意义的一件事。现在国际社会呢已经充分醒悟了，而且呢正在全方位的围堵中共。6月20号，美国华盛顿 DC 举行法轮功反迫害集会游行，来自全球的法轮功学员聚集美国首府华盛顿 DC 举行反迫害集会游行，各界正义人士到场声援，制止中共迫害，呼吁人们认清共产主义对人类的危害。